乡亲啊，继续来看主计总处针对2021年台湾家庭的收入甲支出做上新的调查，讲平均每一户会当支配所得的差距，为上悬到上低5个组距落差超过6倍，也就是讲，台湾的好业产差真多，创下10年来新高的纪录。采访团队进一步追踪发现，有的好业人就一个厝滚啊栋。嘛有辛苦的基层的民众，莫讲要买厝，若有法度租着2坪大的所在，他来遮风避雨，就阿弥陀佛咯。这个台湾是完全2种无同款的世界。像这种双开门啊，就是我们顶级物件的基本配备。对业者近日这间伫新北市的豪邸，厝主王先生是大约40岁，阁是2间公司的负责人，名下阁有10间不动产的富二代。从年纪大概20几岁的时候，就开始跟着爸爸妈妈、家人这样耳濡目染去买房子。除了公司获利之外，然后他的买房中间的价差，它也令他算是一个他的斜杠，购置房地产当存钱，然后抗通膨。那房子本身也会越来越增值。有钱人都会用金钱去换时间，可是一般人是用时间去换金钱，他们本身的能力就比较好。所以说，其实对于住家还是说金钱观，基本上他们都是喜欢就会下手这样子。这只是王先生的其中一间厝，伊名下所有不动产的价值可能超过10亿。新北地区的豪宅排行前5名呢，每坪的单价都超过75万元。如果以上百坪加上顶级装潢来估算的话，这间房子的价值将会超过上亿元。有人住上亿豪宅，但是78岁的杨婆婆只能选择住在万华这栋有50多年的旧公寓里头。这里的房间呢不到2坪，空间狭小，墙壁也严重斑驳，空气也不流通。1个月租金要价4300，这已经是杨婆婆唯一能找到的栖身之所。拄仔厝和豪邸形成强烈对比，贫富差迄条线将一个台湾分作2个完全无同的世界。主计总处公布2021家户口支配所得总共分作5组，其中上悬和上低差6.15倍，这个数字创下10年来的新高纪录。我们台湾前1%有钱人的所得来源，大概快要45%，都是来自资本所得，投资房地产或者收租金。台湾越有钱的人，财富所得来源就越高比例来自资本。越没有钱的人，他的所得越多来自薪资所得。租金几个月偌济啊？4300。像你之前有没有想说要去找别的地方？有啊，找不到啊，太贵没有办法租啊，太高我没有办法爬。以政府补助津贴，敢若当做拄仔厝过日子。生活费1天100，一个便当爱食1天，就安尼过散洽人生的每一天。像那个什么床铺啊，这些家具都是你要自己买吗？没有，就都是他们的。他们付的。我就一个人进来而已，他没有补贴我就没有办法住。台湾人资产统计财富中位数是279万，总资产比这个数字悬，代表财富排名伫全国前50%。安尼算来，台湾每一个人平均财富有717万。不过，对长期靠补助过日子的人来讲，这恐惊是天文数字。没有钱的人，出饭都没有了。我还有办法在这边睡觉，都到外面去睡啊。食较好的安尼尔，住者较舒适的安尼尔。2022年，富比士杂志公布全球1万富豪国家排行榜，1万身家好业人以美国上济，所来是中国和印度。台湾头一摆以50亿的人前入去前10名。高所得人他怎么样消费就是消费那些东西，可是一些普罗大众那么多的低所得人，他是有本来想要有消费意愿的，他却没有能力去消费。所以在这种情况底下，整个的消费动能就会被弱化，整个经济成长的动能就会跟着降低。好业人维持好业，有钱人愈来愈侪钱，散车人因为资金和经济条件无法度甲人比，敢若愈来愈散车变做社会基层，无钱还世事，恶性循环。
贫富差距跟 M 型化社会是一个全球性的一个议题，不只是台湾。有能力快速取得房产或是取得资源的年轻人，会跟必须靠着薪水累积你的财富，会越来越大的一个落差了。没有资源的人，或者是没办法应变的人，其实是在这个过程里面又被挤到 M 型化社会更差的那边。台湾人财富分布状况，要徛伫金字塔上悬的前1趴，迄个坎是4282万。2022台湾富豪排行榜，会用张聪恩财产3630亿第1名。统计台湾前10位好野人，有的资产达到2兆2890亿。当你的产业结构越来越走向所谓的知识化、专业化，甚至这个资本化的时候，所有的这种经济发展的果实会集中在少数有知识的高级的知识工作者、高级的专业人员，甚至一个资本家。那普罗大众你能够分到的就越来越少，所以这种情况下一定会造成所得分配的恶化，这是个长期性的结构问题。所得关系资本济少，看起来决定资产和经济阶级贫富差造成的压力。恐惊会交予社会共同承担。台湾变成了一个继承社会，是你与其赚薪水，倒不如你爸爸妈妈把一个房子继承给你，资产的累积的话，远比他赚薪水来得快。贫穷限制了你的想象。就是说，你如果今天手里是家里有资源，或你手里有资源的话，才有机会去做一些新的尝试，才有机会成功。它会造成一个相对剥夺感，就是穷的人觉得说，有钱人赚钱那么容易啊，那我是不是也可以发大财啊？那他可能会激发有一些人去幻想说，透过一些搞不清楚的管道我也可以获得高薪啊。那这个其实可能是我们观察到柬埔寨这个案件背后的其中一种动力啦。贫富差造成散车人强烈的疲乏大感，疫情下加速演型化社会发展，看起来无法度改变的全球趋势，世界各国嘛拢在制定对策，就惊好野产敢会影响社会，影响人心。